几万却得到这样的品质。现在都流行传说中的落地感，很多人说什么 DRG 的车型会生锈，所以我们要换白铁的。某一台车的引擎掉价没有那么稳定，我们换一个稳定的，骑起来会比较稳。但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十几20年的车子，你们有遇到这种状况吗？什么螺丝会牺牲，什么螺丝卡住了，什么螺丝掉了，或是说什么避震器漏油，我们要升级。6代进站或 B50 水冷车，传说中都会烧发电线圈的接头，一直在修车的路上。修车修了10几年，就没有听过都会烧接头，这到底是材料上的瑕疵，还是设计不良？我们花了10几万，却得到这样的品质，是你们能接受吗？你也是进站或 B50 水冷车的车主吗？底下留言加1，机车健健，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